最近怎么这么多人对我说？摩羯，我卡在鸵鸟上不去了，追课上个小小的恐龙没问题吧？有问题？不是，我的外号为啥这么多呀？我都不知道我有这么多外号，一会摩羯，一会破抹布，一会老抹布的，我真服了。那这样的话，那我直接登上你的账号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是鸵鸟几，还好是鸵鸟1，不是鸵鸟5就行。那直接开始比赛，轻松拿下，拿下拿下，再次拿下。我让你拿那个咸鱼了吗？下去吧你，拜拜喽。继续冲，继续冲，一个跳扑直接拿下，一个鬼弄直接拿下，轻松拿下。小白，我让你打我了吗？让我来送你回家吧，拜拜喽。鸡块妹，你以为你能跑得掉吗？下去吧你！不用谢，我有鸡块妹，轻松夺冠，还差最后一局，继续冲！一个扑直接拿下，轻松拿下，再来一个扑拿下。小黑，谢谢你让我把他送回家。什么？小黑，听说你也想回家，那就不客气的送你回家了，拜拜喽。红小豆，你也下去吧。我发现我人越来越好了。经过我2年半的努力，终于从鸵鸟蛋打到了恐龙蛋。最后再认识一下吧，我叫小莫。